的来述说啊，谢谢。这个这个信息啊，从11篇到15篇啊，弟兄用腓立比书用了这5篇的篇幅带我们来进入啊，弟兄姊妹说到这个腓立比书，它是一个特别说到。他这位保罗，他是一个典范。他不仅来认识这位基督，他更是把我们带到对基督有一个更深的那个经历，从经历里面来认识基督。阿们，感谢主。所以呢，这一边弟兄们特别从腓立比3章7节到10节，给我们看见保罗他是怎样的来经历这一位基督啊。刚才弟兄们有带我们读过这个经节，我的弟兄姊妹有没有去注意，为什么保罗他能够放弃从前以为对他是有益的事情，对他觉得是有赢得的？他为什么能够一时之间、一刹那之间，他能够有一个大的转变呢？弟兄姊妹，从前刚才我们弟兄有提到，这个保罗他以前他是自夸的他论割礼，他是第8天。这个割礼不简单，有了割礼对所有的人，他就被分别出来了。他这个人第8天。哇，他这个就有骄傲的，就有可夸的。但是他说我为什么把以前赢得的觉得非常有帮助的这些呢，都看作亏损呢？弟兄姊妹，这里有说到3个因第7节说到是因基督，对不对？因基督都已经看作亏损。第8节又说到。为什么将万事看作亏损呢？也是因我已认识我主基督耶稣为至宝。好，再来第3个，还是因他已经亏损万事，看作粪土，为要赢得基督。阿们。所以保罗他有一个这么大的一个转变，关键乃是因为他。遇见了这位基督，因着基督向他启示了，所以呢，他在他身上有一个极大的转变。刚才我们弟兄提到这个保罗他走到这个大马色的往大马色的路上，要捉拿逼迫信徒，就在路上遇见了这个大光。感谢主，在他人生里面就有一个大的奇妙的转变了。以前他在宗教里面认为对他有益处的他是出身希伯来人，哇，他是这个便雅悯支派，他是以色列族，每一项他都觉得非常有可夸的。但是他遇见了基督之后，这些全然他都放弃了。他说我把它看作亏损。阿们。而且第2件事，他不仅把宗教他认为是赢得的看作亏损了，他还将万事看作亏损。为什么将万事看作亏损呢？他对基督呢有更进一步的认识，不仅当大马色的光中光照他因着基督放弃了宗教所有的事物，他更是不断的来竭力的来追求这位基督对基督呢有一种拔高的认识，所以他就能够以认识基督为至宝，然后就将万事把它丢弃了，看作粪土。阿们。弟兄弟兄曾经对这个在职的弟兄姊妹说到这里的话，他就说这个赢得跟这个亏损都是什么呀？都是赌钱的用词弟兄姊妹我们赌钱的时候总是会有输会有赢这个保罗呢，这个以前他把他的一生，他所有的他人生的方向目标都是投注在这个宗教的事上。他认为他这个对他人生是赢得的。但是等到他遇见了大马色的光之后，他就把这些呢
放弃了，他转移目标了，他转投资了。他把所有的一生以前的所谓的身份地位，完全投注在基督的身上，压在基督身上。弟兄姊妹，在人看来，这个太危险了，是不是？保罗原来以前是多么让人家尊崇的，这么多跟随者，等到他一转向基督，把他人生压在基督的身上的时候，那些跟从者不再是他的跟从者了，而成为他的逼迫者了，要来追杀保罗了，是不是这样？感谢主，弟兄姊妹，我们的人生有没有这样的投注啊？我们是不是都完全压在这位基督的身上感谢主这个李立翁他就说他听了一篇出埃及的信息在埃及以色列被压榨的情形，他走出来他从那个聚会里面走出来，他就告诉主说：“主啊，我不要世界了，我只要基督，我愿意吃树根，喝山水，拿着圣经到各处去传扬这位基督。”所以当他正是年轻的时候，他人生正觉得有可作为的时候，他也转移了目标，把这个一生投注在这位基督的身上。又告诉我们，他一生没有后悔。好妹弟兄姊妹，那你们是不是也把这个一生都压在主的身上？感谢主这个弟兄姊妹常常有时候来问我说：“哎呀，你为什么会全时间呢？”主耶稣怎么说呢？就是也是就是有一天听了李弟兄这个讲完一篇信息这呼召全时间的我就宣告主我要全时间，但是还不停在这里就有一天中午休息的时候哎呀，这个主的光就在那里面了。我不能说大马色的光至少有一点的余光哇，这个照耀我就叫我觉得里面我里面真是里面魂烧起来里面我就不能再继续在那里安息在那里睡觉我就起来我就向主屈膝祷告，主我愿意把自己再奉献给你。好妹就是这样，好妹所以弟兄姊妹，我们能够把一些的东西把一些所谓看为宝贵的东西，能够把它放下来。关键还是因着什么呢？因着基督基督他把他自己启示了给我们，我们就甘心乐意，我们就欢然的放下我们所以为宝贵的东西感谢主，阿们。我们需要不断的这位基督来把他自己启示给我们，所以我们需要常常向主祷告，主阿们，赐给我智慧和启示的灵，使我能够来认识你，使我认识基督。那因着保罗他这样的撇弃那些宗教的事物，也将万事看作粪土，目的是为了什么呢？就后面有说到，乃是为着叫他能够更多的赢得基督。阿们，而且还要叫人看出他是在基督里面。阿们，怎么样能够叫我们赢得基督呢？当我们受尽得救的时候，我们已经被基督得着了。那今天呢，我们弟兄姊妹为什么还要坐在这里呢？因为我们还要更多的来得着基督。但是我们要更多的赢得或者得着基督，我们需要有这个条件，就需要呢我们更多的放弃丢弃属地的事物，或者宗教，或者是我们的文化，或者我们的伦理，
忘记这些东西，我们才可能更多的来赢得这位基督，而且也能够叫人看出我们是在基督里面。阿们。当我们是这样竭力这样的来向着基督的时候，来竭力迎头基督的时候，感谢主，主就看见我们这班人是在基督里的人。若是有一天你坐在那个什么我家的耗子嘛是吧？就坐在那个股票前面坐在那边的话，很认真的看，人家看到你会不会看见你在基督里啊？不会因为你的心就在地上的事物里面，你不会让人家发觉你是在基督里啊。阿们。所以弟兄姊妹，我们要更多关键第一个是因着基督向我们启示，我们能欢然的丢弃其他的事物，然后我们能够更多赢得基督，也能够被人发现我们是在基督里。最后那个目的还是要叫我们认识这位基督。阿们，这位在经历上来认识这位超绝的基督。感谢主，阿们，也认识他复活的大能。感谢主，借着很多的环境一面让我们在灵里，我们认识经历这个基督复活的大能；一面我们也需要主量给我们一些外面的环境，叫我们能够来经历他复活的大能。以下有一些重要的报告重要的交通。